应委员发言。主席，大家好，本席及林国正、罗淑蕾、江慧珍、徐耀昌、陈超明等20人临时提案，有鉴于现在年轻人拉 K 的问题非常非常严重，年轻人在夜店开趴都会拉 K，同时校园内学生之间抽 K 烟的情况亦非常盛行，他们都将 K 他面粉末卷入香烟里面来抽。因此，原特建请行政院应尽速针对全国毒品的犯罪结构进行全国性跨部会的横向联系工作，才能真正强化毒品犯罪之预防及有效打击毒品犯罪的发生。是否有当？敬请公决案。